用小说推文和中视频的做法来完成一条视频拿2份的收益。原理就是用推文视频发布到中视频，既有了中视频收益，又不耽误你做小说推文。具体做法以解压模式小说推文来实操演示，4步手把手教你快速生成一篇小说推文视频。素材、文案、配音、剪辑。第一步，导入准备好的解压视频素材。视频素材是不需要自己拍的，可以找网上的素材，直接用这个提取视频工具。如果不想花那个时间的话，可以用飓风整理的1000G 高清解压视频素材。如果你想要参加中视频计划的话，那你就把比例设置为16:9。如果只想做竖版，那就设置为9:16。飓风建议是做个横版的，也做个竖版的，既赚推文收益，又赚中视频计划。第二步，文案获取，找到第一粉爆款视频，复制链接进行文案提取。这里要注意，文案一定要修改，否则会因为重复度高视频审核不通过。第三步，把修改好的文案用配音软件进行生成，这里有很多的配音源，选择一个自己喜欢有感觉的，点击合成配音。好了以后试听一下。某岛国脱排核污水，海洋造成污染，由核辐射造成的一种变异病毒迅速在岛国传播。由于岛国政府为逃避国际谴责而隐瞒真相，导致丧尸病毒没能第一时间封锁。再点击导出配音。第4步，剪辑，点击小加号，选择配音视频，点击添加，点击配音视频画面，我这边滑动，点击切画中画，然后点击把视频点击下滑，直到画面看不见，点击解压素材视频，点击音量，直接归0，点击文字，点击识别字幕，点击开始匹配，调整好字体大小、字体形状以及字体颜色，再检查一下是否有错别字，点击音频，点击音乐，选择准备好的背景纯音乐，调整音乐适当声音大小。小说推文背景音乐可以直接在飓风的工具包里面获取，然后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成品。某岛国脱排核污水，海洋造成污染，由核辐射造成的一种变异病毒迅速在岛国传播。由于岛国政府为逃避国际谴责而隐瞒真相，导致丧尸病毒没能第一时间封锁，以岛国为中心向世界各地传播。这样解压模式小说推文就制作好了，最后点击导出即可。